OK，各位大家，今天呢，我想教大家如何在竞争者上面使用自己制定的一个击杀影响。先打开你要先打开 就进到这个区域，进来了，然后那个起落，然后整个平分，影响增大，然后我顶多导致这个，发了，我们可以就是这样。好，那OK，对，我应该补充一点，这个是后置的哦，就是你要把这个启动这个进来，就是一定要打开这个线，第3个，所以一定要打开才能用。放在这个人员去置顶 ，OK， 好，这个，然后 OK， 储存，然后下次开启的时候生效，那我们就按开启。OK，Roblox 开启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到竞争者里面。其实我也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，因为我自己测试的时候没什么成功过。我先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的经验。OK， 我先训练，我们就随便。好吧，你们可以继续。不知道是我操作错误还是怎样，反正他就转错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先到这里啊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